哗啦啦，我是抓马，今天我们来看《权力的游戏》第一季第九到第十集，本季大结局哦。黑城堡总司令把自家的传家宝剑送给了阿炯，以表感谢救命之恩。阿炯还没来得及高兴，就从山姆那里得知了哥哥罗伯出兵的消息。星系家族的他产生了离开长城回去一起打仗的念头。老学士看穿了阿炯的心思，告诉他守夜人之所以要宣誓不娶妻不生子，正是为了断了牵挂之心。阿炯现在的修行就是学会斩断对家人的牵挂。老学士表示非常能理解他现在的心情，因为很多年前自己的家人也濒临过一样的战争和灭顶之灾。原来老学士是龙家之人，前朝国王分王的亲哥哥，只不过当他穿上黑衣开始，他也就选择了抛弃姓氏，只为守夜人效忠。上集说到渡过滦河对罗伯大军事关重大，介于滦河城城主弗雷是个老狐狸，不过至少名义上是图利家的分城，老妈决定只身前去谈判。老弗雷不仅是老狐狸，还是个老色鬼，已经娶了八任老婆了，而且这八老婆估计都可以当他孙女了。他还不知道计划生育，家里的孩子多的大概可以组两个球队对踢了。老弗雷哪边阵营都不想得罪，最终老妈开出条件，愿意接受几个弗雷的儿子去林东城做养子和侍从，并且将来战胜以后把二丫嫁到弗雷家，罗伯还会娶弗雷一个女儿做老婆。战争面前，罗伯也没有能力说不，其实靠政治联姻换来筹码算是相对最温和的手段了。听起来是很不公平，这些出身贵族的孩子恐怕生来就应该接受自己没有婚姻支配权。小恶魔在谷地山中部落的挟持下来到了老八军营，狮子老爷豪爽表示会满足部落开的所有条件，不过也要求部落们加入他的阵营。部落首领们表示小恶魔和他们在一起就可以。就这样，小恶魔要上场打仗了。狮子老爷还把这群野蛮人安排在了前锋打冲锋，明摆着想让儿子送死。军令难违，小恶魔负气回到自己的帐篷，刚好波龙从别的帐篷抢来了一个妓女，想说要死也得死得痛快呀。小恶魔干脆明白的给眼前这个异域风情的女子开了条件，女子也爽快的扑了上来。晚上三人喝酒聊天，仿佛是要度过最后的时光。妓女名叫雪衣，很对小恶魔的胃口。酒过三巡，在雪衣的追问下，小恶魔讲出了让自己受伤的结婚史。16岁时，小恶魔曾经救了一个被强奸的女孩，情窦初开的他第二天就偷偷和女孩结婚了，却没想到这个女孩其实是哥哥故意安排给他选男女之事的妓女。老爸知道结婚的事情以后，出大价钱让全军营的男人当着小恶魔的面品尝了他。妓女赚得盆满钵满，小恶魔的心也破碎得稀里哗啦。第二天清晨，战争的号角就吹响了，小恶魔有模有样的做着士气动员，几个山地部落的战士高呼着半人就这么冲向了战场。矮小的小恶魔直接被某个人的锤子锤倒在地，一路被践踏至昏迷。哈哈，这倒是一个非常不错的逃避冲锋大法哎。等小恶魔再次醒来的时候，波龙正拖着他回军营，他们打了胜仗，只不过似乎和情报里面说的要面临20000大军不太一样。此刻在河间地的另一个战场，狼妈看到了凯旋而归的儿子，得益于渡过滦河城，罗伯分配一小支军队攻击狮老爷军营作为障眼法，集中军力攻打了詹姆军，最后成功活捉了詹姆，罗伯的人身首战告捷。至此，狼家得到了换回狼爸的大筹码。而君临的贝勒大教堂前正在举行狼爸的判决会，在三傻向小乔求情以后，蜘蛛偷偷来到地牢对狼爸讲了外面的局势。狼爸起初是宁死不屈的，但当听到孩子们也会跟着一起遭殃，他心软了。此刻三傻就站在瑟西身边，活脱脱的人质。而在城中流浪了数日的二丫也随着人群躲在了贝勒像身后，爱女儿的狼爸一眼就看到他了。上台之前，狼爸小声暗示守夜人招募官二丫的位置，这使得招募官及时藏住了二丫。待到大学士宣读完狼爸的罪行以后，狼爸全数承认，包括认可了小乔是大帝。按照原来的说法，小乔将会对狼爸网开一面，发配他去做守夜人。但看着台下老百姓群情激愤地叫着去死去死，乔大帝忽然又想显示一下自己的神威，要求刽子手立刻砍了狼爸的头。狼爸本来是狮子家的大筹码，瑟西也对儿子的冲动判断很是震惊，无奈为时已晚。在民众的欢呼声中，刽子手高举起本属于狼爸的剑。看到二丫已经被保护住，狼爸松了一口气，接受了命运。狼爸一生刚正不阿，他的每一个选择都是符合自己对荣誉的要求的。在军队长大的狼爸并不怕死，最后让他产生动摇的是对家人的爱。只是谁都没想到乔大帝这么耍无赖。这场权力的游戏中，本剧最最最耿直的一个人，人生唯一一次昧着良心说话，却送了人头。狼爸的结局令人唏嘘又悲痛，在权力的游戏里，要么赢，要么死。狼爸被砍头的消息第二天就传遍了全国，巧的是布兰和瑞肯都在当天晚上梦到了爸爸，或许狼爸的灵魂是回家了吧。
打了胜仗的罗伯也一点都高兴不起来。本来南下君临的主要目的就是救爸爸，现在爸爸死了，战斗的目的似乎也不在了。但小乔杀死狼爸这口恶气难消，罗伯自然不愿意臣服于他。另外，劳勃的两个弟弟史坦尼斯和兰里也已经各自称王，是要攻下铁王座。围绕着铁王座势必展开一场恶战。罗伯无意再南下，但也不想拥护任何一人为王。于是，在大琼恩的带头下，北境众封臣一齐称罗伯为北境之王。似乎北境独立是他们能想到的最好方式。随着北境之王的诞生，狼妈来看望了俘虏詹姆。詹姆承认了是自己推下的布兰，但他也保密了自己和瑟西的关系。此刻的君临，瑟西刚宠幸完小堂弟，也就是劳勃曾经的酒童，得知詹姆被抓，实际控制着铁王座的世家这边也并不顺心，毕竟坑货小乔亲手断了他们和狼家谈判的筹码，最最最重视家族荣誉，也最喜欢詹姆的施老爷当然不允许詹姆一直被狼家俘虏，他决定集结军队至赫伦堡稍作休整后再战，派小恶魔回君临看住小乔瑟西做自己的代理首相。再怎么讨厌小恶魔，他到底是亲儿子，而且小恶魔之前对战局的分析还蛮准的，施老爷稍微认可了儿子的谋略。这几天下来，小恶魔和雪姨渐渐有了些感情，尽管老爸再三强调不许带妓女进城，小恶魔还是决定带雪姨一起离开。现在三傻成了君临最重要的人质，所以从名义上讲，瑟西还是要求小乔娶三傻。这一天，小乔说要给三傻一个礼物，他带他来到了一座塔边，狼爸、修女老师等所谓狼家叛臣们的脑袋就在这里挂成了一排。三傻连选择闭眼睛的权利都没有，被要求睁大眼睛看自己老爸，不照做就得挨打。他不会想到，前几天还在因为婚事赌气责怪爸爸，现在这个未来丈夫成了自己最大的仇人。三傻想把小乔推下楼拼个鱼死网破，可惜这个想法被猎狗看穿了。猎狗倒是没戳穿，借着地手帕把三傻从危险边缘拉开。至于二丫，被招募官剪短了头发装成小子，准备带他一起去长城。去长城的队伍什么人都有，比较危险的人就被关在了笼子里。二丫认识了大牛、小胖，他顺利逃出军营，北上之行就这么开始了。长城听到爸爸的死讯，阿炯不顾一切想背弃守夜人誓言离开这里去报仇。在山姆几个小伙伴的劝说下，阿炯忍了下来。回到黑城堡，总司令就说得到情报，不少塞外野人部落正在迁徙，越来越多的蓝眼睛尸鬼的传闻，现在不能再坐视不理了，所以从明天开始，他将亲自率军去塞外侦察。这将是一场人类和死人的较量，远比围绕着铁王座的政治游戏恐怖得多。狭海对岸，马王因为上次的刀伤处理不当，身体日渐虚弱，最终在骑马时昏倒在地。我才是传说中的破伤风，力量为王的马族战士们马上就翻脸不想认马王了。在龙妈的强势威胁下，他们才好不容易暂时听从了命令，停下行进等马王疗伤。巫婆表示马王伤势太重，已经没救了。 F 心切的龙妈表示，哪怕是使用禁术血咒，也要把马王救回来。巫婆要来了马王的马，她杀死了马，开始施咒，并警告所有人这期间不要进入帐篷。帐篷外，马族人心已经开始涣散，其中一个战士更是当面和龙妈起了冲突，战士被乔拉打败了，但龙妈也因为刚才的冲突忽然阵痛要生娃了。目前唯一能接生的人就只有巫婆了，乔拉只能带着龙妈走回了帐篷。当龙妈再次醒来的时候，孩子已经没了。巫婆说生出的是个怪物，而且也死了，因为实施血咒的代价就是以命换命。然而这个以命换来的命却只是一具植物人躯壳。龙妈愤怒地质问巫婆，才知道她本就是有意复仇的。虽然龙妈救了她的命，但马族洗劫了她的村子，杀死了她的朋友们。龙妈亲手结束了植物人马王的生命。夜晚，她和留下的追随者们要一起火葬马王。重情义的龙妈把价值连城的三颗龙蛋放进了火堆做陪葬品，还有那个害死马王的巫婆。龙妈对所有留下来的人表决心，将给自己的子民们自由，并绝不饶过伤害子民的人。说完，龙妈也走进了火堆。一夜过去，火已燃尽，乔拉却发现龙妈一丝不挂地坐在火堆中间，毫发无伤，她还抱着三只小龙，正是那三颗龙蛋里孵化出来的。龙妈身体力行应验了那句真龙传人不怕火，这就是最强的力量。拥有了龙的龙妈得到了部落族人们的敬重啊，好想快点看萌萌的小龙长大。权力的游戏第一季的主要故事就告一段落了。主角狼爸惨死，狼家孩子们被迫分离，小乔称帝，狮子家掌控王岭。这场狼家和狮子家的对决，看起来狮子家暂时获胜了，但再往大了看，
劳勃二弟施坦尼斯、三弟兰利分别称王，罗伯自封北境之王，再加上一直有个海贼王梦的铁种老葛也在蠢蠢欲动，小小的大陆一下子出现了五个国王，这已经不仅仅是家族之间的斗气了。下一季我们将会集中来看五王之战，新王们身边也会出现不少讨喜和讨厌的新人物，而副线除了继续保持龙妈线和囧雪长城线，还会有开始流浪的小可爱二丫的成长线哦。那么憋到本季最后一期，我要来补充讲讲詹姆。先表个白，詹姆是我个人全季看下来喜欢的角色第一名。天哪，要知道这集看完的时候我还就想着他快点去死。一般来说，大多数角色观众是一看就会觉得喜欢或者讨厌的，一个人物要让人从讨厌变到喜欢，那么让观众不经意间理解他丰满复杂的心理世界非常重要。现在的詹姆有多恶劣呢？第一集看完就记住了他和亲姐姐乱伦这个冲击性画面，还企图谋杀大门娃，简直就树立了超级坏人形象啊！他弑君者的名号也是满满对背后捅刀小人的嘲讽感。后来害我们耿直狼爸瘸了腿以后，就逃出君临找爸爸。詹姆嘴上虽然说着背后捅人刀子不耻，才没有杀死狼爸，但更多的是让人觉得他出事以后没胆还跑路，很没担当。最后詹姆被俘虏，非常大快人心，他绝对是本季大渣男第二名，第一名别怀疑就是他儿子。除了对人物喜好的排名是我的主观选择，詹姆的黑历史全是实锤，就是这样一个不可爱不迷人的反派角色，从第二季开始将进入史诗级洗白，人性的多面性在这个人物身上极致地体现了出来，一些看起来感到恶心的表面事实抛开来知道内情以后，却又有那么多情非得已，像极了这个社会，只可惜很多人连被了解的机会都没有。下面日常完结提问，就本季来说你最喜欢哪个角色呢？我投小龙一票。妈妈，他们不喜欢我怎么办？ Dracarys。 如果你喜欢这一期的话，记得按赞和分享哦，你的支持是我们坚持更新的最大动力。